欢迎，我是 Mira， 今天呢是在秋田的第二天，现在我就去滑雪场了。幸好我之前已经在韩国学了 ski 和 snowboard， 终于不用在这个语言不通的情况之下在这里学滑雪了。否则我真的应该学一世韩籍，因为我自己起身，所以本身有 hotel 的早餐都吃不到。我们现在吃炸鸡啊，便利店的炸鸡，好啦，滑雪场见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呢，我哋而家嚟咗滑雪场啦，劲大雪，我而家睇唔到前面。我哋而家咧要入去里面租滑雪衫。我想讲咧，我哋喺度系异类咯，因为我哋咧着到好似观光咁样，但系人哋系已经 ready 晒成套滑雪嘅装备，即系自己有自己私家嘢，但我哋咧系要到场租嘅。而家我哋咧就换咗滑雪服啦。我哋五个人咧都有一个玩 snowboard 咯，佢哋全部咧都喺度玩 ski。点解会咁噶？因为咧本身其实猫咧都话想玩 snowboard 嘅，但系因为 snowboard 噶，佢冇玩过 snowboard， 然后呢度冇教练啦，我又教唔到佢，我完全极度新手。我想讲咧，而家我哋咧唔觉意搭错车咯，我哋去紧应该系最高级咯，黐咗线。头先实在太心急，我哋就谂上咗车啦，跟住我俾你哋睇下而家系几斜，见唔见到一个车道？我应该见唔到咯。原来咧呢度系初级同埋中级咯，自然嘅雪咧，所以个 slope 系好斜，我觉得好紧张啊！而家点算啊？好啦，我哋要出发啦！阿尼，不去，怕你啰嗦。哦，出发。不知道可不可以自拍呢？好啦，我下去啦。啊，啲雪打落块面度，好冻。但因为咧我戴个护目镜咧，我系睇唔到前面，所以咧我唔可以戴镜。哇，超好玩咯！哎呀，哎，我觉得我现在转弯转得很好哎，有吗？停！哦，说停就停哎！哟吼，妈妈在这里。我在这边，我超级犀利的。哎，我想过来你这边。他可以边啊！他可以边 selfie 边 snowboard， 很厉害。成功了，成功了。对，我觉得 snowboard 就是会比较容易平衡吧。在这种雪地上面，哎，我们要去哪里？是那边吗？左边吗？好，下去了。哇！我一直跟在后面。你为什么一直跟着？想要上镜是不是？上镜好啊！哇！而家成块面劲红，成块面都是雪。而家咧入去休息先，中场休息。头先真系劲大雪啦，我头发湿晒，用风吹一吹先。哎，呢个系咪？我哋呢个系冇盖噶。好靓啊！睇到啲景，但好危险，我哋我也想拍，但我好怕手酸。可是这个是上哪里的？我不知道，这比较低吗？因为它完全是这样子上去，好危险，我觉得。然后我哋块面喺度实咁雪，我哋呢个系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滑，哇，好高啊！我觉得至少尿尿时候是滑雪是不可以的，分心了，分心，我刚分心，所以跌倒很多次，好烦啊！有啲雪，好厉害，竟然可以写字。其实什么都看不到，亮了。对对，什么都看不到。这到底是好似蛋糕啊！你睇劲粉，哇！哇！可以做雪人吗？我拿你手机挡喽！你要丢过来的话，你不要撞到我就好，就往下滑吧。好酷啊、哦，滑雪板，好帅哦！很像在看那个玩 game 里面有人在滑雪的感觉，就很像电玩游戏，就很像游戏里面的人。哇！哈哈哈哈哈！起来，起来吗？啊，你到下面帮我
好喽。Mira 现在呢，他就要先下去，然后帮我，等一下换他帮我拍。在前面，然后你会换边，哇！我啲头发结咗冰。我想讲咧，真雪咧真系劲好玩咯！我喺韩国嗰阵咧，我系唔可以靠自己定定起身嘅。但系咧，我觉得可能因为呢度啲雪咧系天然雪，跟住比较粉状少少，跟住系好容易起到身咯。我有成功感啊！我终于学识点样玩 snowboard 啦！耶、yeah! ！我哋而家滑完雪啦，睇下滑完雪之后个头发变到咁嘅样咯。隔篱嗰位，隔篱嗰位，呢个滑雪场咧系喺田泽湖嘅旁边啦。咁田泽湖咧系日本一个好出名最深嘅湖嚟嘅，所以呢个滑雪场咧亦都跟住出名咗。应该是这样，所以这个滑雪场呢，因为在旁边嘛，所以都有很多人来咯。我真的觉得这个滑雪场的雪不好顶咯，因为刚刚落劲大雪咯，所以呢雪是劲粉，真的觉得超好玩，这里真心推荐。滑完雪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翻紧我哋嘅 hostel， 真系劲好玩咯！第一次玩呢啲天然嘅滑雪场啦，完全唔同，同韩国嘅完全唔同。我觉得容易啲控制，冇咁容易跌咯。同埋啲雪咧，因为好粉啦，所以其实跌到都冇咁痛。哎呀，跌到冇咁痛。你睇后面啦，呢个就系滑雪场啦，系咪超靓？跟住我而家拎紧杯咧，就系、是老板啦，可能见到我哋太狼狈啦，就好窝心地俾咗杯咖啡我哋饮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翻去休息啦，因为是一间温泉旅馆嚟嘅，咁就可能会浸温泉咯。超厚，每一步都是超深嘅个脚印，我脚印。而家咧系同妈妈喺日本嘅最后一晚咯，所以咧我哋把握时间喺度拍片。我哋着住浴袍拍片，我真系觉得好靓咯。大家睇下，后面仲有个蝴蝶结噶，好靓咯，我觉得。我即刻好熟女 feel。有冇咧？應該有。浸完温泉咯，呢個我哋嘅晚餐，仲有香檳咯，咩料？我覺得浸完温泉咧，塊面係會幾好氣色嘅，所以咧我就冇化妝落嚟食嘢啦。超級精緻，但原來係 cheese 嚟嘅。啊！酸酸甜甜，超級開胃，開胃，開胃菜，開胃嘢飲。因为佢饮嘅，我当佢嘢饮咯。我而家烧嘅，但我个饭仲未嚟啊！好啦，我烧啦，唔嚟啦。哎呀！哇！好期待啊！听到嗰啲滋滋滋滋滋嘅声音。饭面先，哎呀！哦，饭到添，你都油食。好味，我想快啲有饭啊！饭咁快嚟，我哋叫咗个饭。我真系超级中意食牛。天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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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和牛同韩牛都是无敌。Fun。